挖大骨，就是你看到会一直挖。兰姐吃什么？这次来台东都兰寻找我一直很想吃的哇大骨面，这家上次太晚来没吃到，这次从台南到台东第一站就是直接来这家店，终于让我吃到了。这家店有卖大骨面、猪肉面、炸酱面、汤面，最热门的就是大骨面，每个人都是为了它而来的。一整只比手臂还要粗的巨无霸猪大骨直接放在碗里面，真的很夸张哎。不过里面的配料很单纯，除了大骨就是熬制多时的汤头和类似拉面的有弹性面条，可以很豪迈的拿起猪大骨啃，真的很爽快，而且大骨卤的入味软嫩，很轻易的就能骨肉分离。挖大骨，就是你看到会一直挖。卤味是我很喜欢的冷卤味，切的有够美，我觉得卤味比面更好吃，但价格中上就是了。这家店有2层楼，用餐区都在2楼，有室内区跟室外区，装潢很有原住民风。天气不错的时候，建议坐在室外区，呼吸台东新鲜的空气，我觉得非常的棒哦。